家好，我是 TRA 日常摄影。在这要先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最近破了600订阅。废话不多说，赶快开始今天的主题吧。今天要讲的列车是本人最喜欢的车165次古用马，没错，账号代码古用美165就是这样来的。这班车是北高总计6班直达古用马之一，北高只要3小时40分钟，还创下了一日环岛最速记录，甚至还有准高铁的称号呢。停靠站，本次列车沿途停靠南港、松山、台北、板桥、新竹、台中、嘉义、台南、高雄、屏东、潮州、台东等站，到台东后会用同编组接445次回树林，沿途停靠台东、关山、玉里、光复、花莲、罗东、宜兰、南港、松山、台北、板桥、树林等站。历史，这班车原本是1334，但在2019年改为127，并把时间提早，当时还没有停嘉义，北高只要3小时36分。到了2020年12月23日，南回铁路电气化完工，当时的127次延时至台东，也创下了高雄到台东的最速记录1小时48分，直接创下西部南回线的最速记录。到了去年6月20日改点127和110增停嘉义，没错，就是折叠门举光退役278、285增停莺歌的那次改点。不过他高雄到台东却也少了5分钟，突破了他之前的记录。以及最近的一次改动就是今年4月26的改点改号165了。结语，165次和445次创下了台铁的许多记录，至今依然在遇着南来北往的旅客。如果有天有空，大概再等几年，希望可以搭它环岛一圈，只不过回到台北22:53也太晚了吧，体验一下驰骋全台的感觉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，喜欢的话欢迎按赞订阅加分享，拜拜。